我们继续来看下一个单元癌肿瘤，因为在讲癌肿瘤之前，毕竟这个在台湾就说已经连续几十年生病死亡第一名的是什么？就是癌。我不知道这里是不是啊，很多开发中国家都是这样。那这个癌你们听到会不会害怕？会害怕的举手，我看一下。你们会害怕，但也有人不害怕的哦，是吧？好，那我们在谈癌肿瘤之前，还是照例来放我2012年西雅图的跟一个听众的一个对话。子宫癌案例，有没有在座不怕癌症的？哎，不害怕癌症的也有，哦，真的，你们不怕得到癌症啊？哦，你已经得过了，免疫的。哦，不错，不怕哦，癌症不可怕。你得过几年了？46年了。哦，你有癌症46年呐、啊？哦，那你能不能来跟大家讲为什么你不怕癌症？很高兴，是啊，我是29岁的时候得过那个子宫癌。那时候医生说我只有6个月的命，因为我是当老师的。那我说好吧，那6个月我这6个月刚好暑假，我就去玩了6个月。结果回来以后呢，没事儿，那就过了2年。又更没事，我是当时吃了一点，他化疗吃那个药片而已，没有吃什么药。但是呢，从此以后我觉得我这个是，我活下来是多余的，所以我很快乐。我现在是在我们华州的华人防癌协会里边当理事。这是因为用我自己的例子，我也看到很多癌友。并不像人家说的那么可怕，他们都活过来了。这里也有啊，那个慧芳啊，他也是很精神活的，他们都去跳舞啊、唱歌，现在活得很快乐，所以我觉得不活了。哦，你是走过来的，哎呀，这太好了。那这一段可以转播吗？不需要了，我现在78岁。我觉得很好。你既然是在防癌协会，就是有责任用你的生命告诉其他癌症的人，叫他们怎么像你一样活出来。所以你应该是一个活教材，更应该播，所以我帮你播。但如果你觉得你的脸没有长得我帅，没关系，还像马赛克也就罢了。但是如果你有自信，因为人说实在一生能够贡献给这人类的不多，我一直在觉得，所以我到这个年龄常常有一种感觉，我现在不是要拥有些什么，而是我在走的时候我能留给后一代些什么。重点在这里啊，这真的是我的心声。如果你们要用我真的，所以如果你能够用你的生命给后代一些启发，让他们知道，哎，癌症不可怕，可以活得更久。如果我今天不把你这一段转播，是你的损失。哎，是啊，你要晓得啊，我是在帮你，你是在防癌协会，我是在帮你推广。哎，是啊，那你怎么会拒绝我？怎么舍得拒绝我？是吧？所以可以不可以播？可以哈，要不要马赛克？不用哈，对啊，本来就不用，我从来也没有人叫他们访问我，把我马赛克。我从来没有哦，我真的。告诉你一件事哈，你刚才讲那个免疫啊，我就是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自己思想开放，我从来不打防疫针。我在大陆的时候好多感冒了，我的同事到处都感冒了，我说我就是不会感冒，我就没有感冒，因为我比较喜欢运动，我喜欢游泳，我游泳游得很好。所以我感觉我自己有抵抗力，我肺活量很好，我体力也很好，所以我从来来到美国以后，人家叫打防疫针我都不打。
我也没有感冒的。我真的很佩服你的那个理论，我也是到处跟要人家说吃姜。喝脏水哦，真的、啊，我不认识你啊，但是我自己有这个体会，是啊、哦，有时流鼻水就喝姜汤，喝脏水，他们都原来我们是同路人，相见恨晚，太好了太好了哇，谢谢你的见证哇，他是用生命来见证的、啊，他还是牧师啊，教他的。交际舞的老师哦，哦是啊、哦，我要说的那些。那以后你教我，我跟你舞一曲。反正我滑得很快活就是了。我喜欢打篮球，喜欢游泳，还教跳那个 ballroom dance， 就是那个抓衣舞。现在很多西雅图的那个老的年轻的都认识我。主要是因为我觉得自己应该快乐一点，所以我学会很多东西。我还教中国结，还教得很好。哇，多才多艺啊！啊，对啊，人就是要像你这样活啊！哇，你这个见证很有力啊！啊，感谢你，感谢你分享你的见证。没有没有没有啊！我一定要做这个志工，我要学了以后马上就要帮我们一个老人家做这个，他要进医院割这个骨刺。我刚刚还跟那位老师联络了，就要带他来，星期六要带他来。对对对，我学会了，我还帮他。哇，你看哦，你已经几岁了？你说78还要帮助人哦，有没有听到？有。哇、哦，这个不简单啊！我跟你学，我跟你学。啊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哇，这生命活得有光有热。啊，时间过得也蛮快，那西雅图转眼间，你看2012，现在已经2019年了，啊，七年了。好，你们看完还会不会害怕？他是被西医宣判只能活半年的哦，结果活了，现在我认为他应该还在，因为这么有体力哈、哦，想死都难。但如果你们啊、哦，简单讲，如果你们这么害怕癌肿瘤，你们不可能像他这样，一听到就死了一半了，是吧？吓死的，一般真的癌真的不会死人。而真的会死的是心态的问题。那如果你们已经，其实癌肿瘤以前都要讲很久，我现在都很不喜欢讲这一篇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在论果里面我就已经讲很清楚了，因为这些异常形态既非症也非状，根本不是疾病本身嘛，那不是疾病你还要谈这个，它就是衰老的一个现象啊，它不会死人的。人之所以会死，就是因为没有体力。你没有体力，你即便没有得病，你也会死。啊，你有病了，有体力，你想死也困难，就这么一回事。所以死与不死是看热能，热能反应在外就是体力。那这样答案已经再清楚，所以我觉得哈、哦，这个是。实在没办法，因为西医一直说癌，让大家听到癌就开始担心了，所以变成是一个很大的课题，所以只好就大家念一念就好啊，放几个影片啊。你们前面如果论果已经听得很清楚，西医检查出来为什么这些异常形态是疾病，然后讲成怎样，你几乎就可以破掉了。好，那我们开始来念里面的内文。三，癌肿瘤。每个人都有癌细胞，这已是公认的常识。癌细胞既然本有，未被检查出，又有何喜？既然本有，被检查出了，又有何惧？既然本有，为何还要检查？如果说癌细胞是要命的，又是本来具有，那么我们是如何活过来的？可见生死与癌细胞的有无无关。那么是不是癌细胞具生成癌肿瘤之后就会威胁到生命？如果会，
为何有人得癌肿瘤却至死都不发病？既然都不发病，怎么还会死人？可见生死与癌肿瘤的有无无关。如果不死是因癌肿瘤长得不够大，可是有人癌肿瘤都长到二三十公分大了，为什么还活着？而且也没有证据说要长到多大就必然会死。可见生死与癌肿瘤大小无关。如果不死是因癌肿瘤长得不够多，可是有人体检时癌肿瘤已转移多处，为什么还活着？而且也没有证据说转移范围要多大就必然会死。可见生死与癌肿瘤多寡无关。如果不死是因癌指数不够高，可是有人癌指数已上万，为什么还活着？而且也没有证据说指数要多高就必然会死。可见生死与癌指数高低无关。综上所述，可见癌肿瘤的有无、大小、多寡及癌指数的高低跟生死无关。其实异常的癌肿瘤及癌指数与体表衰老的发白面皱一样，均属果而非因，其因皆由体伤及热能不足所致，也都是伴随着生命衰老败坏过程中自然会产生的现象。所以癌肿瘤顶多只是提醒我们体内代谢变差了，不良生活习惯该改变罢了，并非疾病之因，也非疾病的症状，不可视同疾病，更非绝症。因此，人绝非死于癌肿瘤或癌指数，就像人绝非死于发白面皱一样，最后皆因热能耗尽、体力衰竭才走的。既然生死与癌肿瘤无关，而是与热能体力有关，所以研判重病患者病情好坏，不需参考癌肿瘤的变化或癌指数的高低，只需参考患者的体力变化即可。也就是当体力转佳，表示转危为安，不向坦途；当体力转弱，则表示趋向恶化，步入险境。再者，疾病之症状可感可见，因此身体有无疾病，病情有无好转，不需仪器检查，自己就可断定。然而不幸的是，病人在不知真相的情况下去做检查，而检查出来的癌肿瘤并非疾病，却不断地被夸大丑化成致命恶疾，甚至有些医师会用此来威胁恐吓病人。如果你不接受手术或化疗，癌肿瘤会迅速恶化，最多只能活几年、几个月，甚至几天等云云，让病人吓得半死，每天活在死亡的阴影下。这哪是找回健康的开始，根本就是噩梦的开始。事实上，癌肿瘤既不可怕，也不该被处理，它只是像警报器一样，警报器响了，理所当然是要去灭火，而不是处理警报器。但现今的医疗恰恰相反，其结果就可想而知了。目前癌肿瘤的诊断与治疗所用的断层扫描、穿刺、切片、手术、化疗、放疗等方法全都是破坏性的。比如一次断层扫描的辐射量是不同部位约略等于100到400张 X 光片，穿刺切片检查又在伤口补上一刀，让癌肿瘤进一步恶化。而手术、化疗、放疗的破坏性杀伤力更大，会使患者的热能严重消耗，体力瞬间变差，
甚至让器官衰竭，死亡加速。即使侥幸挺过来，因身体已遭严重破坏，若不努力改变生活方式，以改善热能不足及体伤，癌肿瘤很快就会复发扩散。这与把冰块敲碎，冰块暂时不见了，但温度不变仍会结冰，是同一道理。可见治病是要从因下手，不是从果下手。好，先念到这里，一路念下来看得懂吧？啊，因为有一些案例，我想也不用再放了。好，反正从检查开始，西医的检查对身体都不是很好的。好，尤其像断层扫描的辐射量那么大，然后穿刺切片，那个破坏性很大，有时候一破坏了很难修复的。这种案例我看了蛮多，我比较典型的，我们来放一个阴部黑色素肿瘤的案例。阴部黑色素瘤案例，2010年9月27日，陈小姐约50岁，黑色素瘤皮肤癌，疑似转移腹股沟淋巴处。2010年4月初，切片本来只有一小粒，切片后肿瘤就长得非常快，不到半年就几乎长满整个阴部。好，其实那个黑色素肿瘤它长在阴部已经很久了，很多年，那他就是最后想一想，他想确定到底这个是啥东西。那西医进去就说这个一定要切片来化验才知道，那大部分患者没有风险意识啊，就真的给他切了。那切了，哇，惨了，那个黑色素肿瘤本来就安定的好几年都不会怎么样，就从那一刻开始慢慢长，然后越长心里越慌，那越慌它长得又更快，然后不到半年整个阴部快堵住了。来找我的时候他很痛苦，我就问他，那你现在最担心的是什么？我担心他万一再长大一点，我连尿都尿不出来怎么办？一个人都连小便都在担心的时候，他几乎是24小时都在担心了。那走的时候我看他那个背影是很憔悴，很沮丧，很无力，很无力感。那总的来讲就是为了检查而已，如果他不去检查事实上是没有事的，几年来都相安无事啊。所以大家不要再看那个所谓的检查切一点点肉没有怎么样，很多我看了，哎，切了很多就出事。我印象最深刻，每次讲到这里我就会想到最早期我在研究癌的一个严先生。那个严先生50岁，职场老板，很壮的，然后他就是背痛而已。他背痛他就找不到原因，因为反正怎么医都医不好，然后西医就说好吧，那我们来进一步检查。结果当天检查他就瘫痪了，从下半身瘫痪，大小便失禁。然后他的朋友知道我，就联络到我去医院。那我去，我就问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患者就娓娓道来，他说我只是一个背痛，那检查西医说一定要切片，那切完片我就变成这个样子了。那西医给我的理由就很简单，他说因为切完片癌肿瘤就跑出来了，然后堵住脊髓神经，结果就造成这个结果。然后西医现在要求我立刻继续做化疗，他说再把癌肿瘤消灭了或许还可以站起来。然后那时候大小便也失禁了，那我想到底这个是他处还是患处，我帮他按一下根本没有反应，那就我就确定了这个一定是组织受损。一楼我马上就知道答案，因为患处体伤嘛。
那以前也没有，那为什么刀子下去就是这样子啊？那当然西医再讲再多的话他也不太相信，然后他就转到另外一家医院。那时候我还在研究，所以我不敢下结论，我也不知道结果是什么，我也没有能力去帮他处理，那就转到另外一家医院。我就开始追踪，因为我认为我这一辈子第一个要想解决的就是癌肿瘤。所以当时我太太得乳癌的时候，我几乎在安宁病房待了将近十个月，每天就在一个小床，然后到处逛安宁病房，各种癌我都看过，所以对于各种癌我确实有我的看法。但是那时候虽有看法，但还不能归纳出一些道理来。然后我也想从这一个从头到尾我看一次，然后我就陪他去，然后每一次他做什么检查或是什么治疗，我几乎能够赶过去我都赶到他身边。好，那第二家医院也是同样跟他说法，这个切片是癌肿瘤快速转移到脊髓压迫造成。哎，两家讲法竟然一致，这让我开始有一点讶异了。然后说法也一致，叫他立刻做化疗，那他完全照做。那照做的过程中细微我就不再讲，做了一段时间西医跟他讲好转，结果他感觉头痛就再去检查，竟然转到脑部去。然后转到脑部了，因为他本来背痛嘛，被最后检查出来是肺癌啊，然后肺癌就要化疗甚至电疗都同时进行。然后西医一段时间就跟他讲，哎，恭喜啊，肿瘤变小了。他还很高兴，哎，没有想到头痛再检查竟然转移了。然后转移了更痛苦，因为那时候又要照这里，照到最后那个都纤维了，有纤维化，然后吞咽困难，所以本来能吃的变不大能吃。我那时候他痛苦到跟我讲他想自杀，他说那种日子是不是人能过的。那他太太安慰他，我也安慰他，我说这个一段时间也会熬过来，叫他不要太早放弃。好，那在一段时间西医又照影片说两张比对，说哎，真的比较小了。但来不及高兴，他觉得腰怎么最近酸酸的，再照照看，哇，又转移到骨头了。然后西医说，哎呀，看来哦，你已经有抗药性，我们给你最好的药，新的药，然后用下去，结果很快转移干了。然后前前后后一年他就挂了。一个很壮的人啊，几乎体力好得不得了的人，只有一个背痛。如果现在来看，背痛就是痛多数怎么样，他处体香嘛，这个只要找到开关揉几下就好，怎么完成这么大，最后把命玩掉了。然后最后他要快临终的时候，他太太，我接到他太太打来电话，他说他快走。然后那时候我在台北部啊，立刻驱车赶到南部去见他最后一眼。那我去的时候在他耳边讲几句话，我说到这一刻你也努力过一年了，放下吧。听完我的话眼睛就闭下来了，真的就断气。但是那一刻我很多感触，从那一刻开始我才开始批判西医。因为之前死了那么多，我还没有办法接纳，但这一个患者我从头看到我几乎有我的感受。然后以现在再来看这一个患者，我看得更清楚了，因为整个原始点的理论体系跟架构已经完整，他的很多话现在来看很多话一下子就被戳破了。原始点现在是很厉害的，它是一把照妖镜，背痛就是他处体香。那为什么这样搞，一个背痛会搞到最后瘫痪大小便失禁，这个是没有道理的。所以有一次有一个学生，他是学西医的，就是肿瘤科，然后我在讲这一篇的时候他还在，我就叫他到我办公室，因为我也不好意思在当场问，我说这是怎么回事，真的开刀
就像西医讲的癌肿瘤会这样，他就支吾其词，他不敢说，他知道我内行，他就不敢说了。我说好，那你不说我也大概知道了，我也不为难他。我说如果是他转移，我说我就指引几个给他听了。我说癌肿瘤有长脚吗？如果没有，他怎么会跑那么快？当天开刀，当天就瘫痪了，可能吗？不可能啊。然后再来，癌肿瘤本身是异常形态，现在已经都知道它是一个衰老败坏的现象，它跟症状是完全无关的呢。异常形态只有一种可能才会造成症状，就是它怎么样，它长得够大，压迫大，而不是转移跑出来，那个是不会。那怎么突然间会变那么大？不可能嘛。怎么而且癌肿瘤还一直跑到脊髓，然后大家肿瘤这些癌肿瘤就停留在脊髓，说我们停住啊，一起休息，然后就造成交通阻塞，然后就下半身瘫痪，这个不可能嘛。然后我们论果已经讲得很清楚，果会不会生果？不会的，那中间显然有问题。但可怕的是两家医院说法一致，那就代表一件事，这种案例之前就有，但西医已经都说好了，所以他们不会有事，因为法官不会听你的，他们听是听谁的？专业的。哦，所以我终于了解。但果从，所以为什么论果要讲得那么清楚，而且放了那么多案例给各位看，然后从症状就开始讲，最疾病，也就是疾病的最源头就开始讲，症都是从哪里来的，我会找答案，状又是从哪里来的，那这个再清楚不过了。然后跟这些异常的关系我也比对给你们看，就像症跟状彼此间也没有因果关系，那跟异常也是一个形态，跟状的组织受损一样，都是一形态啊，形态跟症是无关的啊，那已经很明显了嘛。这个说背痛是由肺癌引起的，那几乎是不可能的，那就是开关的问题。就像我们刚刚论过，放了很多影片给你们看，但西医还是不知道，因为他没有踏出体上干预，所以他一定会去找异常形态来说，哎，这个就是症。好，那这个人往生之后，我开始很痛心，然后从很多案例中最后归纳出来，也确定癌肿瘤不会有这些问题。那问题来了，生命就是这样就走了，所以这里说，所有到最后，这个果是不能治疗的。不管是疾病，你从果下手，我说，即便组织受损，你从果下手，那个副作用都有啊。我刚刚举脑中风，你只要出血，你只要开刀，没有一个是会完整走出来的，几乎会有后遗症，然后复健的时间会很漫长。那如果不幸的就瘫了，就变植物人，我也看过，甚至挂掉也听过。好，所以从因自首，所以原始点绝对是要从体相跟热能不足。你即便要解决异常形态，我们是不处理异常形态，但你即便要处理，还是要从体相跟热能不足下手，因为从这里下手你没有风险。按推子会有风险吗？喝姜汤温敷会有风险吗？这个很明显嘛，都没有侵入性啊，啊，所以从因下手。然后检查一开始就，我认为就开始对身体的破坏，尤其这里特别提醒，穿刺切片绝对不要轻易做。那抽血更不用做了，抽血为什么不用做？异常指数我已经有讲了，它是一个抽象数据，绝对不会造成体相，与疾病症状完全无关，一句话。所以那个异常指数是完全不需要思考的问题，因为我也看过异常指数高到七八万，我也见过。如果有参考意义，那这些人早在见我之前早就应该在另外一个地方去了，怎么还会活着呢？而且我还看过怎么样，
癌指数一直高，但体力越来越好。但当西医把癌指数控制下来，哇，这个人就没体力了，他很快就走了，反而指数正常了，人也走了。这个我反而也见过很多，所以我看起来，哎，这些跟生死，你把它变成肿瘤也割干净了，癌指数也控制了，人反而走了。我也遇过很多，尤其在安宁病房也看过很多，都正常啊。但是怎么样，人已经没奄奄一息了。所以我们治病的目的到底是要活命，还是要跟肿瘤拼？一定要想清楚。那肿瘤如果跟疾病的症与状无关，那就跟生死更无关了。所以这个才是主因。好，所以奉劝各位，在癌肿瘤这一块，如果你听完论果，应该就很清楚。然后如果听完论果，你要检查与不检查，你心里应该就要有怎么样自己的主见。我说我这一辈子哈，会不会长肿瘤？我不会哦。你以为我神仙下凡来了？照样从母胎生出来的，还是会生啊。问题我这辈子不可能知道肿瘤，因为怎么样，我不检查嘛。只有你们才会知道你们长肿瘤，你们就是闲闲没事逛，去逛出一颗肿瘤来，那怪谁呢？然后才来害怕。我可不会有这种事，我可忙得很，然后我也知道检查那些没有意义嘛，所以我不会担心那个。即便生了，即便我证实现在有，我相信也可能真的有了，因为年纪也够大了，修成正果也是早晚的事，那何必嘛，不用太认真啊。我的看法啊，所以只要你确定生死跟体力有关，跟癌肿瘤无关，那你就把平常就把体力锻炼好就好了嘛。来，我们继续看下面。再说，只要有生命，就会有癌，而癌从细胞到肿瘤，就像有头就会有发，发会从黑到白一样，是难以避免的。所以癌肿瘤同白发一样，都是生命过程中不可切割的一部分。白发既然无需除掉，对癌肿瘤又何必痛下杀手而苦了自己呢？而且杀了又长，长了又杀，如此反复的重创身体后，只会死得更快。因此要延长生命，就要善待癌肿瘤。然而善待癌肿瘤的方式，不是用刀割除，用药毒杀，治到奄奄一息，痛不欲生，也不是不药进补，想将它饿死，而是要在生活中落实温热性饮食，注重保暖，适当运动，充分休息及良好心态等保健方法，积极地把体力调整好，使自己活得有干劲、有动力，这样生命才有保障。好，我说严启典一开始就是为了研究癌肿，最后才研发出来，所以对癌肿瘤的感受我真的是特别深刻。那一般人得了癌肿瘤，确实如你们一开始问的，大家都会害怕，那都想把它杀死，赶尽杀绝，但这绝对不是好方法。那西医是绝对是这样做的，而且我发现大部分得癌肿瘤的人，经过西医熏陶之后，要叫他再回头很难，因为他们照出来，然后又加上西医的这样说服他。他是害怕到什么六神无主，他就听了，他就认为他要活命，所以就应该要照西医这样，大部分都是这样。所以无论我怎么跟他讲，哎呀，这个是异常形态，这个不是疾病啊，不要去轻易动刀子啊，患者你以为会听我的？我这样讲到这样，即便从早讲到现在，你们得了，我叫你们不要去，你们会听我的吗？
会吗？会听我的举手，我看一下。骗我的啦，我都不大相信，境界一来就跑走了，现在是没有得到，都说会会会。我被你们欺骗了很久了，所以我太了解你们。以前我还每个礼拜都有就是重病的啊询问，他们来，按说都是各种癌，然后来问我就苦口婆心劝他们，结果他们说你讲的有道理，我们听你的，就一出门就去逛医院了，马上移情别念，琵琶别抱。所以被伤痛了太久，我就太了解你了。然后甚至患者还怎样，逛回来还不甘心再来问我。他说：“张医师啊，我还是想去问问我那个检查的医师，问问我真的不需要吗？”然后那些医师还反问我为什么这么久没有来，我就跟他讲：“我们来基金会你这里呀。”啊，他说：“你去基金会做什么？”叫我喝姜汤啊。喝人参汤啊，然后要红豆带温敷啊。那西医就会讲哦，就会说不能喝姜汤，不能喝参汤啊，尤其参啊，喝补了会把癌肿瘤怎么样补大，你们有没有听过？哇，这然后他就开始又不安了，又跑到我这边来，就开始这样。哇，那西医这样讲是对的还是错，就开始问我，很担心那我接下来要怎么，好像我的话他又传给西医，西医的话又传给我，恨不得我们两家打起来这样。这个患者有时候也是很坏的。那你可以拒绝他不回答他吗？也不行。所以他的问题，这个我常常听到，就是你跟他讲我叫他们喝参喝姜，那西医是拒绝的，他们是说不行的，你们听过吗？那我想问你们，喝参汤喝姜汤会不会补到癌肿瘤？会不会？会的举手我看一下，不会的举手我看一下。好，结果我们的意见老是分歧，我想的跟你们举手的大部分人都不一样，怎么办呢？你们说不会，西医没有骗他，我认为西医是讲对，真的会补到。我举一个例子，当西医要把癌肿瘤用化疗药把它毒死的时候，他要进去的时候，除了杀癌肿瘤，会不会把好细胞也一起杀？因为药不长眼睛啊，他进去该杀的通杀，见鬼杀鬼，见佛杀佛，他不管，他是不分的，所以进去通杀。好，反过来说，他们也有说，他们现在又有一种标靶药物比较厉害啊，比较聪明，能够指导癌肿瘤巢穴，就好像导弹那么精准啊，那自然就不会杀到其他了啊。他们所以这种药特别贵，但真的有这样的药吗？没有啊，因为我为什么知道没有？因为吃下去这些标靶药物，我照样看很多癌症患者全身长满疹子啊，甚至指头变黑啊，那四肢麻痹啊，我看了很多。那如果说他不杀，为什么这些病症又起来？一样杀嘛，只是癌那个标靶的毒性比我们传统的化疗的毒性还要少，但是因为物是动的，所以药特别贵。只是差别在好，反过来他在批评说我们的姜跟参会不会补到癌肿瘤的问题，会不会？会啊。为什么不会？因为我要叫他补好细胞，然后姜会听我的话吗？然后他真的就不补癌肿瘤，他就补我的好细胞吗？不可能嘛。所以他进去一定什么样，通补嘛，对不对？西药是通杀，我们是怎么样通补啊。所以他说补到癌肿瘤，有没有补到？那当然有啊。那好了，现在人参又比姜贵，是不是可能比姜聪明一点，所以听懂我的意思，所以就像他们
天造出来的故事，只补好的不补坏的，所以它特别贵，是不是这样的道理？不是啊，哪有可能？它进去被胃消化了，胃就把它送到全身去了，它哪有可能说要补那个好细胞而不补癌肿瘤？所以它有没有补到？照补嘛。所以我就患者问我，我就说，如果你要问我的意思，我认为西医是讲对了。哇，他这样一听，他就说，那我不喝了。我就继续问患者，好，那你不喝，你打算怎么样？我要把癌肿瘤饿死，完全被西医洗脑过来的，你知道吗？你们应该有听过，西医是不准吃，真的想把癌肿瘤饿死。好，那我就想，好啊，你有这样的决心，我也赞叹你啊。但是如果你要真的把癌肿瘤饿死的话，真的是不能喝姜，也不能喝参，也不能吃饭，也不能喝汤，也不能吃菜。要不然吃饭会不会补到癌肿瘤？会啊。菜会不会？也会啊。没有一样不补到它。那你既然要把它饿死，你通通不能吃，我看谁先死。这才是道理啊。所以哪有医学笨到这样的？所以我对西医那种赶尽杀绝还想把它饿死那种言论，我是啊，听了我只是差了没昏倒而已啊。但患者竟然相信。然后你看哦，还好有一些患者这样跑回来问我，我才知道。所以哦，回过头来，如果你真的要活命，不是在跟癌肿，癌肿根本不是病，你把它放下了就没事。那万一你去割了，真的奄奄一息了，那怎么办呢？你还是要跑回来找我啊，我还是会想办法把你救啊。但是如果你的观念不清楚，谁救你都没有。了解我的意思吗？因为它不是病啊。那除非你有症状，我也是解决你的症状。那癌肿瘤是不需要解决的，体力够了，有时候它会消失，癌肿瘤有些也会自动消失，但有没有消失根本不是重点嘛。就像我的白头发最后会变黑还是不会变黑，我也不会关心它，对吧？那哪一天我会相信它会掉光？时间够长的话说不定就掉了，是吧？那也无所谓嘛，这本来就是生命的一个过程。就像有些人年纪大了就开始长癌肿瘤，那也一样。他有些年轻就长，那长了，其实如果你不检查也没事，检查了，如果你懂原始点也没事，知道怎么保养，体力不好。你看那个我刚刚第一开始放的西亚，即便是这样，他照样活到现在80几岁了，体力又好得不得了，是吗？所以我们现在来看几个癌肿瘤的案例，也让你们了解，其实这里开始如果照西医的处理，那个都是很痛苦的，而且我只能说反而把体力下降，那体力下降是恶化不是好转了。但很多人还是在迷信那个肿瘤的大小有甚至指数的高低，那反而把命都丢了，都有可能。好，我们第一个来放一个大肠转肝的案例。大肠癌肝转移案例。我是刘永娟，去年因为没有体力，曾经看过中医。2017年3月，全身健检时发现升结肠转弯处有大肠癌，并且已转移到肝脏。切除大肠后化疗了6次，我的体力还行，所以4个月之后，医生安排再切除肝脏3片和胆，继续化疗4次后，我告诉医生我不要再化疗了。因为2次大手术、10次的化疗标靶，我的黏膜组织破坏了，口腔溃烂，舌头发白，眼睛干燥，全身皮肤起疹子，连手脚的指甲发黑，从头到脚全都变了样，越来越没有体力，连舌头先是全白，
后来全发了黑点，没有味觉，又厌食，心中想除了中西医之外，应该还有其他的方法可以让我恢复原来的体力。感谢一位朋友介绍我们原始点，每次师兄师姐帮我按推时非常疼痛不舒服，因为两次刀口都经过肚脐，肚脐常常抽痛，左胸又有人工血管，术后刚满8个月，全身每一个点都痛，除了爬山，下雨天是爬楼梯，打太极拳，做气功，运动让我体温上升，原来冰冷的手脚也暖了，还有每天下课带回家的姜，在煮过之后泡手和脚，把我的脚因为化疗而变成黑色的指甲和甲沟炎全泡好了。爬山2周后身体开始出大汗，本来腿痛腰痛全部消失，脸色发亮，脸上和手背黑色素沉淀都褪色了，我停止吃药和保健品，只有姜水是饮料，最爱吃的寒凉食物全部都忌嘴了，不吃辛辣的也开始慢慢接受，体悟到要把自己的杯子倒空了，装新的知识与热能。运动流汗能增加了心肺功能和新陈代谢，我发现自己也消肿了，耳聪目明，在鸟叫虫鸣大自然中也增强记忆力、体力和耐力。感谢身边的师兄师姐们。这个应该都算死里逃生了吧，因为到那一刻化疗那么多次，而且整个体力都变差了，指甲也变黑了，那个情况是在原始点应该算是命危了，已经都蛮严重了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个鼻咽癌的案例。鼻咽癌无法进食案例。在2000年底，因同事喝醉跌倒而帮忙送医院，刚好当下我的左耳有问题，而顺便挂号耳鼻喉科，医生诊断后要求切片，检查后再把我转诊到头颈部肿瘤科，我就知道是癌症肿瘤了。2001年元旦，医生确认为鼻咽癌，并安排2个月的疗程，期间共做了42次的电疗及4次的化疗。我的体重从83公斤降到60公斤。这几年电疗的后遗症让我左脑的动脉完全堵塞，装了6支的支架，并开始天天服用防血栓的药物。医生嘱咐，药物千万不可断。同时因脖子的纤维化，渐渐的又产生了我吞食的问题，没有办法，只得靠研磨食物来果腹，我觉得又是一个噩梦的开始。直到2018年5月，吞食更困难了，连口水都无法吞食，体重又下降到60公斤，只好到医院开刀做胃造口来维持进食，让我考虑到这个管子是否要跟着我一辈子。所幸在老婆的介绍下，我来到了原始点综合推广处。第一天经志工按推脖子后，我居然可以勉强喝一口姜汤，虽然很辣，但让我信心大增。每天早上爬山后回到推广处，利用人工手肘做按推，或者请师兄师姐按推，紧接着做温敷，这些操作都必须按部就班的确实做到，千万不可偷懒。我发觉到爬山让我体力越来越好，更有精神。除了天天爬山运动以及忌口吃寒凉物，我发觉温敷和观念真的很重要。不管在推广处或家里，我都随时保持着脖子温敷。渐渐的，我感觉到纤维化的脖子开始松散软了，之前转动脖子会痛，现在轻松多了。只要有空，我随时都用手机看张医师的讲座影片，让我观念更清楚。我把所有的药物都停掉不吃了，而且身体也没有什么样的变化。过了2个星期，我开始尝试着喝流质的东西。几天后，我开始觉得肚子饿，这是以前用胃造口灌食所没有的感觉，让我充满了信心，
决定不用灌食管了，所以在七月份我都能完全以口食方式进食，并且在7月26日我决定回到医院将胃造口之灌食管拆除。到医院，医生曾问我了三次是否考虑清楚，从6月11日到7月31日刚好一个半月，我从无法吞咽需要用灌食到可以喝流质的东西，我想这是我另一个新的开始，我真希望能够正常的吃东西。我深信原始点按照张医师的教学一定可以达成目标。胆管癌案例，梁先生73岁，住美国旧金山。2011年检查出罹患胆管癌，动手术割了胆，因为胰脏、大肠、胃有感染，也割了一部分。手术后做了半年的化疗和电疗。2013年癌细胞原位复发，再做化疗和电疗。这一次做完化疗后，体力严重衰退。体重减轻，食欲不振，而且手脚变黑。2014年2月20号第一次到推广点，脸色发黑。化疗和电疗的副作用，手心手背都变黑，脚底和指甲也严重变形发黑。2014年2月20号开始接受按推，1星期3次，太太也学手法，每天帮先生按推、温敷、煮姜水。2个星期后，志工拍摄脸部和手脚都不再那么黑，体力也逐渐好转。2个星期就看到效果。2014年2月20号、2014年3月8号。2个星期后，手部变化比对。2014年2月20号、2014年3月8号。2个星期后，脚部变化比对。2014年2月20号、2014年3月8号。2个星期的变化，梁先生更加有信心。半年后体力大幅改善，复诊检验报告一切正常。半年前发黑的手，半年后红润正常的手。半年前变形的脚及指甲，半年后恢复正常的脚。半年前的气色，半年后气色红润。1年多了，姜水、按推、温敷、运动都没有间断，每星期还是到原始点的推广点报到，现在体力很好，能吃能睡。感恩张医师发明原始点，造福病苦的人，更感谢志工们为他服务1年多的无私奉献与爱心。2017年9月后续追踪，2014年2月开始做原始点，至今坚持运动，身体愈来愈好。有了吗？很好。对，主要运动。他运动很听话，他很配合，全靠运动啊。哎，全靠运动。现在还活得蛮健康的，现在已经2019。好，那我们把后面的也念完。总之，癌肿瘤只是衰老败坏的异常形态，并非正的不适感、功能紊乱及体力虚弱，或壮的组织受损，不能称为疾病。且其属果而非疾病之因，故不可将癌肿瘤当成诊疗对象，否则就超出医学范畴，其余异常之果亦作如是观。好，这里应该文字都不难理解。现在整个结束，我想问你们一个问题：原始点能不能治疗癌肿瘤？原始点可以治疗癌肿瘤，癌肿瘤不是原始点要治疗的对象，对吧？对啊、哦，好，那这样说来，
癌肿瘤得到了，你们会不会害怕？已经不害怕了吗？不怕的举手，我看一下。真的啊，好，我相信你们了。那我再问你们一个问题哈，我们有没有跟你们讲艾滋病毒？有没有？艾滋病毒会不会产生症状？会哈。好，有没有跟你们讲 SARS？ 有没有跟你们讲 H7 什么 H1N1 的，或是 N7 的 N10 的？有没有跟你们讲那些？没有。好，有没有跟你们讲 C 型肝炎、B 型肝炎？我都没有讲，确定吗？有没有人说我讲过的？好，你们都说我没有，但还是有少数人说我有。那同样一堂课怎么会这样？其实我有没有讲？你们看论果的时候，我有把异常形态有没有？然后列了很多，后面有没有点点点？有，异常指数也列了很多，后面有没有点点点？这些我刚刚讲的都是仪器检查出来的，凡仪器检查都不外在点点点里面。我如果没有写，你们一定要发挥智慧啊，创造力啊，去点点里面找，一定找得到。所以怎么说我没有讲呢？我都讲过了。所以艾滋病毒会不会有症状？有没有？不会有症状啦，仪器检查出来的这些异常本身没有症状，所以很多艾滋病毒也没有症状啊。了解我的意思吗？那如果它有症状，也跟艾滋病毒怎么样无关？你它的症状你就照原始点这样做就可以了。了解我的意思吗？那同样 B 型肝炎、C 型肝炎也是这样子啊，不会说有了这样啊、这些病毒在体内，然后你就会变成以后会肝硬化、会肝癌，没有这样子的。那如果是肝硬化、肝癌，也是衰老的现象，只是衰老的更加严重而已啊。那跟疾病也是无关的，了解我的意思吗？啊、所以不要想太多了。那如果有症状就照原始点，没有检查出来的当参考就好。那原始点也不需要这些参考资料，事实上病人来拿这些参考资料对我们有没有意义？完全没意义。我们说嘛，原始点从因治病，完全不需仪器检查，那这些报告对我们而言又有什么意义呢？那所有的疾病症跟状而已嘛。那如果包括西医检查的三种，我们都说过了，异常指数你连看都不用看，那个是完全没有意义。那异常形态，除非它造成患处体伤，那照我们的方法，还有组织受损，照我们的方法依然可以处理。这样了解我的意思吗？所以几乎我有没有讲，其实我都讲完了。你们以后不要再说我没讲。所以如果以后说我没讲呢，记得从论果那里点点点里面去找，就可以找到答案。那我们今天时间也到了。